安卓手机在用几年以后呢，可能会变得非常的卡动，但是最主要的原因就是系统的一个软件更新导致它的硬件跟不上。那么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技巧是如何关闭系统的一个自动更新，使我们的旧手机呢还可以多用一段时间。如果你还不会的话，建议大家详细的把它看完，这样的话我们的旧手机呢还可以多用几年。该怎么操作呢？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关闭手机系统更新这个方法呢，适合一些旧的机型，比如说手机感觉比较卡动了，买的时间比较长了，建议大家可以把它关闭。如果新买的手机的话，可以直接忽略。在这里的话，我们分为两步给大家进行讲解。首先第一步呢，点击下手机的设置选项，进入到手机设置选项以后呢，往上滑动，大家会看到最下方的第二个选项是系统和更新这个选项，我们点击把它打开。打开以后有个软件更新，当然这个软件更新呢就是系统本身的一个应用更新。我们点击一下右上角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右上角的话有四个点需要点击打开，点击本机设置后，大家会看到在我们的手机上方会有个三个选项，比如说外架自动下载这个选项需要把它关闭，然后呢点击一下关闭，夜间安装也需要把它关闭，还有个选项是协同更新也是需要把它关闭，这样的话就可以直接关闭手机的一个自动更新选项。接着我们点击返回，返回以后呢，进入到我们的一个系统里边，找到关于手机这个选项。因为在这之前呢，可能好多朋友没有打开开发者选项。我们进入到手机，关于手机里边以后呢，有一个白本号，我们需要连续点击5到7次，这样的话让手机处于开发者选项，然后点击返回。之后在系统和更新里边，大家会看到会多出一个选项是开发人员选项。选项我们点击进入，进入完成以后呢，接着往上滑动，大家会看到下方的话有个选项是自动系统更新，我们需要点击一下把它关闭，这样的话你的手机的话就不会自动的更新系统了，比如说像旧手机呢也可以多用一段时间。好的，朋友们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了我们手机该如何关闭自动更新，这样的话比如说年头比较久的手机还可以多用一段时间，手机就不会特别卡动了。当然大家可以点击右上角前来推荐，我们下期再给大家分享，拜拜。